近日，中国最大内陆淡水湖博斯腾湖大河口四万尾国家一级保护水生野生动物扁吻鱼放流湖中，当地渔政工作人员与民众及志愿者一起参与鱼苗投放的工作。每条扁吻鱼都有专属的身份证，通过扫描可进行跟踪监测。我们今年放流的这个扁吻鱼规格是在25公分左右体长，标记的方法呢，采用的是我们 PIT 的芯片和这个 CW7 的金属编码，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个 VIE 这个荧光胶体注射，这三种方法来进行标记。扁吻鱼又称水中大熊猫，俗称大头鱼，仅分布于新疆塔里木河流域的珍稀土著鱼类。1988年被国家列为一级保护濒危野生动物，有着极高的经济价值和学术价值。中国最大的内陆淡水湖博斯腾湖是中国最大的有机鱼生产基地，湖中盛产池沼公鱼、草鱼、鲫鱼等十多个鱼类品种。据了解，当地管理部门已连续11年在湖中放流扁吻鱼，累计放流扁吻鱼33万尾，标记放流11万尾。持续多年的放流对保护博斯腾湖水中生态环境、维护生物多样性具有很大作用。从2017年在这个博湖的生态监测过程中发现，我们的这个扁吻鱼已经在博湖有一定的自然群体。2017年到现在，在所有的回捕鱼中，已经有20余尾的是我们标记的鱼类，说明了我们在这几年的标记的鱼生长的状况是非常良好。据了解，新疆博湖县今年计划增殖放流草鱼、鲢鱼、鳙鱼等鱼类苗种200多万尾，目前鱼类品种已增加到32种，有效促进区域内渔业可持续发展。Thank you.